如果你在剪辑的时候不知道如何做抉择，那么你剪辑的效率一定很低。今天一口气带你看完剪口播时，面对这些选择题，你该如何正确快速地做出选择 Are you ready？ 决策时刻1，剪辑的字体用哪种？剪映上千种字体，我只推荐这5种。第一种细体，适用于画面简洁，通过字幕塑造高级感。使用时一定记得打开阴影不透明度调到60%，字号不要太大，主打小巧精致。第二种精灵体，字体结构严谨，比较稳重，百搭风格，适用于各种基础字幕。使用时避免加粗描边，同样打开阴影不透明度60%。第三种华光标题黑，字体厚重有力，方正饱满，视觉冲击力强，加入花字中的透明渐变，适合当做你的视频标题。第四种封神宝书，急速的笔画加上不规则的几何感，极具视觉张力，适合用作封面，让用户一点进你的主页就能看见你的封面标题。第5种烟波颂，自带斜度和跳跃感，很有性格，适用于做小标题和过渡文字，用的时候记得加上阴影，跳脱背景更显个性。决策时刻2，加哪种字幕动画？口播必备的网感字幕动画效果，关键词半透明动画。第一步，我们需要在原有的文字图层上方复制一个文字图层，然后删掉想要凸显的关键词以外的内容，再把下方原有图层里的这个关键词给删掉。这里再将上方的关键词调整大小和位置，保证和原有的文字图层居中对齐，然后把关键词图层入场位置往后移，对齐口播提到关键词出现的位置，再根据这个入场位置把下方的文字图层给分割成2段，前半段我们保持不动，后半段把文字的透明度给降到50%，最后再给原来的关键词图层添加动画效果，就完成了字幕的分割动画。这里是我们需要做分割动画的2句字幕文本，先点击前段字幕，右键复合片段，再添加一个线性蒙版。在这里我们把这个片段给复制一份，把复制好的这个片段的线性蒙版给做一个反转，这时候我们就把字体分割成2半了。我们分别在关键词出现的位置给2个片段添加上位置的关键帧，然后在关键词往后0.5秒的位置再次分别添加上位置关键帧。这次需要把位置参数里的 Y 轴参数改成150和-150。我们来预览画面，就有了一个字体被切开的效果了。然后再为关键词字幕添加动画效果和阴影效果，修改字体的颜色跟前面的字幕颜色区分开来，动画效果会更明显。决策时刻3，字幕配音用哪个？剪映的字幕配音，你真的会用吗？直率因子1.3倍速，吐槽输出观点，超敢说。蓝小羊1.1倍速，分享摸鱼日常，治愈的瞬间，超放松。台湾腔甜妹1.2倍速，嗲甜又可爱 ，Vlog 日常和恋爱向视频都很适配哦。娱乐八妹1.3倍速，八卦速递，明星盘点超带感。你老哥1.3倍速，适配搞笑吐槽和热点点评哦。慢播讲故事1.1倍速，很适合讲长文案，比如主播今天这条视频就是用的它。各位家人们，谁懂啊？适合搞笑、反差和吐槽。决策时刻4，加哪种爆款音效？说观点，低音声，开篇用，水滴声，惊讶声，搜索刀，要放大，用弹簧，出字幕，打字声，爆粗口，短消音，数字类，打金币，悬疑声，用轻敲，专业类，系统声，划重点，拳击声，想骂人，快板声，说脏话，小鸟声，抛观点，撞击声，抛问题，疑问声，做转场，搜索呼，做开篇，空旷东，敲重点，影视东，悬疑感，长音东，被吓到，心头震。决策时刻5，画面色调怎么调？剪映调色的3大模块，色彩、明度以及清晰。画面偏黄，那就调色温，色温控制画面冷暖，色温往左滑，人物呈现冷白皮，色调会增加绿色或者洋红色。如果画面颜色偏绿，只需把色调滑块偏向洋红，就会综合画面绿色，让画面更正常。而饱和度影响画面色彩鲜艳程度。画面色彩正确后，接下来调画面亮度。如果画面太暗，可以调节亮度滑块来提高画面整体亮度。如果画面灰灰的，可以增加对比度，实现清晰效果。而下面的高光阴影以及白色黑色，是针对画面中亮的区域和暗的区域的局部调整。画面的颜色和曝光没问题后，就到了清晰参数调节，绿化控制在30以内，会让画面更加清晰。下面的清晰参数本质上是提升画面对比度，数值15即可，有条件的添加超清画质。决策时刻6，背景音乐用哪些？这是我剪辑了上千条视频以后测评出来最好用的 BGM。 就比如说商业讲解类用这个，很多大佬最喜欢用的 BGM， 商业类型绝对百搭。认知成长类用这个，是不是有那么一丝神秘感？这也是各大付费博主最喜欢用的 BGM。 故事分享类用这个，分享自己的经历或者故事，特别实用。美食类用这个，舌尖上的中国的含金量就不用我多说了吧。悬疑类用这个，
是不是恐怖的氛围一下就上来了？剪辑最难的不是操作，是每个岔路口你要往哪走。今天这6个决策时刻，下次你犹豫的时候拿出来对照一下。